妈妈们体验精油按摩，还有照服员帮忙涂指甲油。母亲节即将到来，台南市大光南园文化健康站11号协力举办“大家一起爱雅雅”母亲节庆祝活动，安排义姐、美容等，让妈妈快乐过节。爷爷啊，什么的都有来探望我们，常常关心我们这个文件站。 对，我们觉得我们来文件站真的很好，可以学习很多东西。是希望说两个文件站啊，在往后的一些节庆的日子，我们都可以一个交流联谊。然后就是因为长辈彼此都认识，那我们就想说透过这样子的活动啊，让他们再聚集在一起啊，也让我们台南市的这些社区的民众也知道说，哎，我们台南市是有文化健康站的存在。台南市原民会主委也到场致赠康乃馨给妈妈，更表示目前台南市政 筹组第三处文化健康站，计划在柳营、奇美医院，希望让台南市长辈有完善健康照护。中央也来看了场地，那目前我们是设置在柳营、奇美医院，那院方也很积极的跟我们配合哈，然后又有医护人员随时的这样子陪伴。那西北地区也有我们的族人，所以市府这边是希望说我们西南西北一样看重族人哈，特别是老人家。 台南市的原住民长者居住分散，通过文件站让大家团聚，互相交流情感，更能就近照顾长辈健康，一同欢庆母亲节。原新闻南部台南市采访报道。